又是个忙碌的周三上午，我没有要录 podcast， 我看了看我的麦克风，我没有劳力士，我只有我的 S-Force 运动表，不禁让我想起还有一堆 podcast 还没剪接，也没有上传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索性不剪了，那就走进我没用过几次的 Office Gym， 想要用硬举来开启这悠哉的招程。这就是我的 Office Gym。划着我喜欢的网红 IG， 同事也热切地来帮忙我做训练，我就勉为其难地请同事帮我加加杠片，真是太舒服了，硬举就是这么棒。Deadlift is very good， 非常的棒。哎呀，秋哥的 office gym 这样子也能算有在用吗？没有人知道秋哥的 office gym 到底用了几次。又是一个美丽的早晨，同事纷纷来上班，一个接着一个，我跟同事讨论起怎么剪接我们新的举重讲堂。我跟他说要这样剪，要那样剪，同事也给了我非常敷衍的点头，他看起来昨天没有睡饱，很硬。于是我又再度回到了我的 office gym， 想要用 bench press 来迎接这个美好的早晨，绑上我们最棒的肌耐系护腕。卧推就是棒， bench press is very good。这就是我们最棒的 SBD 护腕，同事也非常的热切来帮助我训练。哎呀，真是太舒服了， Bench Press 就应该要这么做，这个 Range of Motion 真是大。 SBD 肌耐系 Endure冷杉黑、冷杉绿，好评发售中。Stay tuned.